贡菜上肠，听它声音给它掰开。哇塞，它这个外面的这层肠衣特别脆。太好吃了！你们有没有那种，就是吃一次让你一见钟情的食物，特别让肠就是？贡菜的话，带有一点点微辣，每个口味都挺好吃的。还有那个酸菜粉条，火鸡面口味都好吃。喜欢吃辣就掰火鸡面和贡菜。身材管理期间也可以吃，因为这是低脂的。一个辣椒字蹦眼睛里了，我的妈，把我疼的眼泪出来了。夜市，半夜12点，芝士火鸡面、烤冷面。凌晨1点，太辣了。芝士呢？芝士在这里。12点了。都12点了。